传说中的旋律精灵。不止小林公主殿下变成了玩偶，连若拉也变成玩偶了。夏天终于鼓起勇气对抗坤坤与贪欲怪兽，没错，勇气。夏天就是勇气旋律精灵。第八集，明星犬与嫉妒怪兽上。怪兽出现，全世界都震惊了，世界上很多东西都被撕毁了。这个来历不明会变身的怪兽，它到底从何而来？休息时间还这么认真呢？怎么？难道你们也要参加公益活动？当然了，这一次啊是第一次参与公益活动。哇，不知道会和谁合作呢？咦，我听说是很有名的人。哦，有名的人会来咱们学校亲自参加活动吗？好紧张啊！据说这次可不是普通的拍摄，这次拍摄的目的是为了资助被人弃养的宠物们。对呀，最近被弃养宠物太多了。这些人怎么能随随便便弃养宠物呢？真是太不负责任了！被弃养的小宠物们该有多可怜啊！这种事情怎么可以发生嘛？原来这是为了被弃养的小动物们而举办的活动，我好想参加呀！只要能帮助那些可怜的小动物们，什么困难我都可以承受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凭你们的实力，能被选上吗 ？No, 不可能的！说什么呢？我们一定可以的！现在可不是生气的时候啊！来了来了，快看那边！啊！哇！哎，那是谁啊？难道就是他吗？真无语，那是保镖，重要人物都是最后出场的。那个好像不是人呐，不是人！天哪，竟然是明星狗狗布丁耶！狗？明星犬布丁是世界上出演电影最多的小狗，性别不详，年龄不详，最神秘的明星就是他。哇，电影大明星竟然是狗狗，哇，这也太可爱了，对吧？对吧？是啊，这下若拉你该开心了。若拉和动物心灵相通，这次估计是若拉被选上了。没有啦。啊，夏天，星光神龙都被你训练得这么好。它是天界动物，对地球上的动物我可不在行。啊，是吗？总之真羡慕你若拉，恭喜你啦。哎呦，还早呢。嗯，也许能选上，对吧？当然啦。比赛现场比预想的激烈，毕竟这是能够参与公益活动的机会。狗狗舞当然是基础了。参赛选手们模仿了各种动物的声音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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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喵喵喵喵！快停下来！我们明星犬最讨厌猫猫了，
若拉淘汰。若拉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将和明星犬一起拍摄的人是小林和夏天。什么嘛，我被选上的理由竟然是因为我长得像狗狗。我长得像狗狗吗？我的理由更过分，那个造型师说我的发型是明星犬最喜欢的发型。不过那又怎么样？太棒了，太棒了！若拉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要是我们三个一起参加就好了。对呀，我们三个里面本来是若拉和动物最合得来。没关系，因为最近若妮在家，我才更想和小动物在一起。若拉，你很难过吧？我是明星犬布丁的服装设计师，我们的大明星布丁已经准备就绪，小林、夏天，你们也赶紧换装吧，要穿裙子了，好开心。若拉，不好意思啊。喂，那个学生，你叫若拉是吧？来，拿着这个。啊，我也可以一起拍摄吗？今天明星犬布丁的经纪人不来上班，如果我们明星犬布丁想要方便的时候，就麻烦你了。经纪人？方便？狗屎！明星犬选出了两位参赛选手，能与明星犬布丁一起拍摄的选手是小林和夏天。他们能代表学校顺利完成这次流浪动物公益广告拍摄吗？哎，竟然连小林和夏天都被选上了。怎么，你觉得很冤枉吗？太冤了。你想报仇吗？想。这就对了，坤坤，你的邪恶气息已经变得越来越强了。去解决掉那个什么明星犬，还有嫉妒怪兽给我召唤出来吧。真不愧是黑暗 X 女王。出来吧，邪恶的怪兽们。苏醒吧，邪恶的黑魔法怪兽。请问您有何吩咐？邪恶的嫉妒怪兽在此。嗷！就是这个。好累。不过没关系。因为你太可爱了，真想要和你一起拍摄。若拉把便便扔掉，就马上回来啦。布丁，我回来啦。好奇怪，感觉不对劲儿呢。这气息，这眼神，你到底是谁？若拉，你是不是也想和我一起拍摄呀？你只是想帮助流浪动物，和那些只想得到拍摄机会的人可不一样。
若拉，你才是真正关爱动物的人。小林和夏天两人每天都黏在一起，而且只有他俩的魔法升级了，你还是原来的样子。没错，他们俩还有你不知道的秘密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没错，他们总是有秘密瞒着我，亏我还把他们当好朋友。这强烈的嫉妒能量非常好。真是太好吃了。我怎么这么想啊？明星犬布丁，拍摄已经准备就绪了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这只狗它……同学，我知道你因为落选了很伤心，不过现在还是请你让开。嫉妒可不是件好事。小林公主和夏天有危险，嫉妒怪兽会让世界大乱的。啊，公主殿下！那只狗很奇怪，虽然它看起来是狗，但它不是狗。洛拉，你的嫉妒心也太强了吧！放开！他真的不是狗，是怪兽。没错，他们总是有秘密瞒着我，亏我还把他们当好朋友。小林魔法世界三，传说中的旋律精灵。